以撒、雅各，你就慢慢的去明白神在以色列人生命中的计划。我记得我简单的跟你们分享过许许多多魔鬼的计谋，你要听清楚。所以你在2011年，看我这里，我自己在祷告的里面，我要跟神讲，我说主，你一定要帮助我去脱离我生命当中的残累。我一定要在2011年里面进到一个属灵的完全得胜，阿门吗？阿门。什么叫属灵的新族类？我们等一下会再继续跟你分享。但我要告诉你，上帝有他的计划，魔鬼会不会有他的计划？有。我刚刚已经告诉你，所以他用恐惧来影响你。你想想看，你有没有因为恐惧不能做任何的事？你有没有因为恐惧不能做任何的事？你知道他为了要叫你可以不要做任何上帝的工作，他用恐惧影响你。亚伯拉罕的老婆撒拉为了恐惧自己没有后代，他就让自己的先生娶了另外一个下脚为妻。我们因为害怕，我们的一生当中做了太多错误的决定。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因为害怕做错决定，但是如果你仔细去看，魔鬼让亚伯拉罕害怕，让以撒害怕，让雅各害怕，让他的兄弟们害怕。但是神最终做了一件事情，让所有的家族都被保护住，阿门吗？阿门。你要求神那个计划在你身上完全的得胜，因此你要记得，法老有没有计谋？法老的计谋是什么？法老的计谋就是要叫接生婆把所有以色列所生的男丁给怎么样？不要再觉得那是历史事件。那是魔鬼恶者为了要让神的计划全然断绝，以至于要让以色列人没有后代。下个礼拜如果有时间，给你们看一部影片，短短的大概不到10分钟。有人下定决心要让全世界出生的人口不断的降下来，每一天平均要死大概1000万。到5000万之间才是有效的。这个团体做了2个重要的策略，第一个策略叫同性恋，第2个策略叫堕胎。你要听清楚，有机会我会告诉你。但是你如果只是觉得这只是一个社会事件，它绝对不单纯。我要请你明白，因为这跟起初神的计划是不一样的。如果你的生命当中遇见跟起初神造你的计划不一样，你要开始起来为你生命当中的那个错误来征战，阿门吗？阿门吗？跟你旁边的说，你要完全的。所以你要看到法老的计谋，法老的计谋是只要以色列人生男孩就要怎么样杀掉。你会觉得那只是要杀掉男婴而已，反正最后还不是有活下来？不对，你要记得。因为恶者要全部灭绝，但是神早就计划好，要在以色列的男丁当中选一个人，他的名字叫做摩西。如果这些男的全部都被杀了，摩西生得出来生不出来？你不要再觉得那只是一个历史事件，那是恶者在以色列人的被呼召的历史里面的一个作为。所以在你的生命里面有没有恶者的作为？我要求主祝福你，你要开始看见，你应该要知道的一件事情是，神起初的计划是要你完全得胜，而且昌盛蒙恩典，阿门吗？但是恶者会在你的身边做他的事情，因此你要知道法老的计谋。请跟我来看到下一页，你也要能够明白巴兰的咒诅。我们不看细节，巴兰的咒诅你回去要自己看，在民数记22章第5节，巴兰的咒诅里面做了一件什么事情？巴兰的咒诅里面，他带出了一件事，就是要咒诅全以色列百姓都要怎么样？都要怎么样？都要被毁灭掉。这是巴兰的计谋。可是你会觉得那只是巴兰的计谋吗？我要告诉你，答案是不对。那个也是谁的计谋？是恶者的计谋。如果你是被呼召的人，我要告诉你，在你身上的的确确有恩典，有旨意，好妹吗？因此，你要看见下一页，要看见神在你生命当中的奇妙的作为。再一次的，你跟你旁边的讲，你要在2011年完全得胜，阿们。2011年都要完全得胜。因此，你不能只是在看一件事，只是在看你自己生命当中你看见的一些事情而已。我要鼓励你，我用彼得的心
来带领你要进入到另外一个神要呼召你的事上。我再跟你们分享5饼2鱼，我再跟你们分享一件事，再跟你们分享彼得走在水面上的例子的时候，我要你把这个事情放在你的心中。2011年，你要格外的把这件事情记在你的心里。马太福音的14章22节，圣经说什么？我们再简单的来看一次。耶稣随即催门徒上船，先渡到那边去，等他叫众人怎么样？你们来读。那时船在海中，因风不顺，被浪摇撼。门徒看见他在海面上走，就惊慌了，说是个便，喊叫起来。在这个喊叫的过程当中，耶稣的回答是什么？耶稣的回答在27节下一页，他说到：耶稣连忙对他们说：“你们放心，是我，不要怕。”彼得就说了一件事，再一次的抓住你的心。彼得说：“主，如果是你，请叫我从水面上走到那里去。”我要再次的提醒你，彼得的心是一个什么样的心？偷偷告诉你旁边的人，开始1分钟。彼得有一个心，你一定要看清楚彼得的心。明年2011年，你现在要为你自己来祷告来预备。彼得有一个心，这个心是主。如果是你，请叫我从水面上走到你那里去。29节，耶稣说：“你来吧。”我要再次提醒你，彼得不是想要炫耀什么，因为彼得希望跟耶稣一样。你要清清楚，我现在告诉你的，你有工作，你在信耶稣，跟你现在完全把工作放下来，然后你信耶稣，哪一个信的会比较真？你现在有工作，你来信耶稣，和你没有工作，你来信耶稣，哪一个会信的比较真？其实都是真的，但是哪一个会更迫切？我在鼓励，那天我在其他地方讲道的时候，因为当中有些人要准备出来开拓教会，我很清楚的告诉这些人一件事情，我说如果你有工作，你有扛的在走，你顶管有头家，你打过人家薪水，我告诉你，你好好聚会，你也好；你不好好聚会，反正也可以过得去，最终不会饿死。可是你知道，如果你把你自己的心情和情境移转到一个你完全没有工作的场景里面去，你要怎么样来依靠耶稣？彼得的那个心就跟这个心是一样的，因为在彼得的生命里面，我已经跟你讲过，你一定要记得，在以色列人的历史里面，以色列人在长大的过程里面，要跟着拉比来学习，跟着老师学，对不对？老师说什么，我做什么。可是我到了一个年纪之后，我要选择，我要跟我的爸爸去学木工，还是要跟我的老师继续来学功课？如果我要跟我的爸爸学木工，我就要跟老师说什么？拜拜。可是如果我要跟老师学功课，我要跟我爸爸说什么？拜拜。所以你去读圣经，你会读到彼得、雅各、约翰，他们跟他们的父亲怎么样？辞别之后，他们来跟随耶稣。你想想看，这些人如果在他们的生命里面，他们跟着老师什么都没有学到，接下来，请问你，那是一个多么悲惨的日子？你必须要跟你的老师完全一样，你才有办法去做出一番你认为的得胜和成功。我要请你思想一件事：你有工作信耶稣，跟你没有工作信耶稣，你要开始去思想。你要把你自己放在一个环境当中，主，我要完全的跟随你。我有工作也好，我没有工作也好，我要告诉你，求神把你的心转离开你的老板，求神把你的心转离开你每个月你要领的钱，求神帮助你把你的盼望放在上帝的身上，求神把你的盼望放在上帝的身上。阿门吗？阿门。我们有医生，我们会盼望医生；
我们有老板，我们会盼望老板；我们有工作，我们会盼望工作。可是从现在开始，我要求主祝福你，请你把你的盼望放在神的身上，阿们吗？你跟前后左右讲，我要把我的盼望放在神的身上。你要开始把你的盼望放在神的身上。所以我跟那一些要开拓教会的传道人讲了一件事情，我说如果你要决定要开拓教会，你心里面要有一个把握，就是你手中一定要干出有能力来，让别人的身体生病得到医治，阿们吗？让别人的问题得到解决，阿们吗？可是如果我有工作，我有老板，我也应该有这个心啊，阿们。因为我不是这个老板的门徒，我不是这个薪水的门徒，我是耶稣的门徒啊，阿们吗？我更应该来仰望依靠我的上帝啊！如果你的心里面真的是这样想，我要告诉你，你要开始看见所有你知道传道人的恩典都要在你身上发生。你绝对不要只是看到别人的恩惠，因为你的生命当中，你要开始看见你真正的盼望的缘由，你的源头在你的上帝身上。我求主祝福你，让你得着他所赐给你的恩典。阿门。所以你在面对2011，我希望你可以开始去思想，你要完全脱离你在地上你能够看见的那一些。你仍然专心并且认真，但是你的心却把你的焦点放在上帝的身上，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求主祝福你，在彼得的心，他要跟他的耶稣，跟他的拉比是完全怎么样？一模一样。你祝福你前后左右的说，你也要有彼得的心。这是我要告诉你，明年你要求神给你一个真门徒的信心。绝对不要再信耶稣，有非常好，没有也过得去。你要紧紧的抓住耶稣，阿门吗？阿门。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因此，你跟我来看到神的计划是什么？神起初对你有他的计划，神的计划是要你完全的得胜，而且使你能够成为昌盛蒙恩典的人，阿门吗？你要跟神要，你要要这个东西。所以，我们来看到《使徒行传》第1章第2节，他说到什么？《使徒行传》第1章第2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直到他借着圣灵吩咐所赐下的使徒，以后被接上升的日子为止。第1章第5节呢？约翰是用水施洗，但多之日，你们要受圣灵的洗。第1章第8节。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阿门。使徒行传里面记载了许许多处圣灵的作为，所以使徒行传也被叫做什么？使徒行传也被叫做圣灵行传。但是这样的一件事情，同样的，我要问你一个问题，它也不只是在强调一个初代教会的历史。很多人把创世纪的历史当作是初代的历史，我要告诉你，很多人把使徒行传当作初代教会的历史，不是的。你要仔细去看，在创世纪里面，那不再是初代的历史，那是神很清楚的在人的身上的计划还有旨意的成就的一个过程。二者的攻击，同样的，使徒行传你也要看见，它不再只是一个历史，它是一个神在你身上要完成他的旨意和呼召的一个重要的过程。你从使徒行传第1章第2节，你看到他说到，直到他借着圣灵，谁借着圣灵？谁借着圣灵？谁借着圣灵？耶稣。耶稣借着圣灵，跟你旁边人说是耶稣。是耶稣。直到耶稣借着圣灵所吩咐、所拣选的使徒，以后被接上升的日子，耶稣的吩咐是透过谁？圣灵。你知道第1章第5节，他告诉我们还要受圣灵的；第1章第8节要有圣灵的能力在你和我的身上。我要求主祝福你，这个新的族类，我要再一次提醒，求神来帮助你，可以得到那个恩典。请你跟我来看到这个族类有多重要呢？下一页，使徒行传第8章29节，圣灵对腓利说：“你去贴近那车走。”是谁告诉腓利？圣灵告诉腓利。
可是这样两件事情，接下来13章第2节，他们侍奉主进食的时候，谁告诉他们要差派人出去？圣灵。13章第4节，他们